这个台湾笋开哈，这什么东西？这东西啊，可厉害了。这个是 Sony 最新发表的东西，原本预计在今年九月才会开卖啊，但是它提前开卖啊。然后它是什么呢？想想啊，是它的外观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是有机玻璃。有机玻璃的音响，大小差不多，其实不大，跟我的手差不多大。然后它靠的就是这一段，这应该算第三代。那一代是大概地上这么大，然后二代变小，这是第三代。然后它靠的就是上面这个。有机玻璃的震动，然后是360度都可以声音去做扩散，低音是坐在下面，这边是调整电量的，充电的，然后这边可以调整声音，然后最厉害是它这还可以当做灯光在使用，灯光在使用，来开开看，好，东西很简单，就是这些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很厉害的是，它会内建一些音乐的，就是有一个听音乐的软体。